我的家庭，我的婚姻都是你破坏的，是你逼的婚。没错，我自作自受，瞎了眼睛娶了你这个小三儿。林子，您找我。 西米近期的表现确实不及预期，可能是新产品刚刚上线，需要一段时间的调整和磨合。产品部这边我已经让他们把所有的数据综合起来进行分析，尽快给您提供一个方案。我们来解决下载量和日活人数，还有包括众多的数据的分析。我找您来不是说这个的，自己看吧。 这是 LIA 的一个前任高管给我们提供的近3年的财务数据，可这份数据和他们之前提供的相比，有很多明显的出入。这份财务报告，你先不着急给我解释这个。现在所有的信息都在核实中，可是，一旦查明这份数据属实，我们方舟就有理由怀疑 LIA 在这次收购案中 涉嫌严重的财务造假行为，并误导了我们的收购估价，而这次收购案，你是直接负责人。方舟已经向证券交易委员会和相关执法部门做了报告，如果举报内容属实，你不仅面临被辞退的风险，更有可能被追究刑事责任。魏总好。 LIA 之前账面一直很干净，我被他们骗了。我是真不知道他们里面有问题，我以我的人格担保。你的人格？你以为我不知道？当初冯凯就举报过你，吃客户的回扣，当时因为证据不足，他自己身陷丑闻离职了，所以这事儿不了了之了。但是大家心里都清楚啊。 无风不起浪。这一次，即使你事先真的不知道，但是说出去了，谁信呢？您一定要相信我，现在只有您能帮我了。我相信你不会为了这点蝇头小利铤而走险，但是我帮不了你。我不想趟这个浑水，我走了。 黄总，在别人眼里，我们是一家人。你可以不帮我，但总得帮帮佳怡和她肚子里的孩子吧。我无所谓。如果我的事业出现问题，佳怡和孩子也会跟着我吃苦。说出去了，我是你的女婿。行了，你别拿佳怡和孩子来威胁我。佳怡要是没了你，还有我，还有她母亲。 你这次要真是拿了LIA的好处，我要让佳怡立马跟你撇清关系。你做的丑事，别想连累我和我的家人。赞成票不是白投的。 投了是要负责任的，聘书你早就收了，假也放的差不多了，什么时候会小英来帮我？这个假，我想休息的再长一点。一方面嘛，我是想要再好好进修进修，好对得起你那个聘书呀，不要让人家觉得你任人唯亲。这另外一方面嘛，我是觉得吧。 这人生走到这儿，我有一些困惑，有一些疑问，是需要花时间好好捋一捋清楚的。
有一段时间啊，我特别怕被人知道我在家做家庭主妇，不好意思去参加同学聚会，走在路上看到以前的同事就低头假装不认识。这种羞耻感和怯懦感突然有一天就不见了。我后来回想了一下，好像就是我变得足够强大的那一天开始。这个强大不是说我赚了多少钱，我获得了多么成功的事业，而是因为拥有了强大的内心。那个时候你就不再纠结过去的得失了。嫁我准了，别让我等太久。我会努力的。我听说方舟内部已经开始对魏明追责了，不是因为西米业绩不好，而是因为 LIA 疑似存在严重的财务造假行为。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的。魏明这个样子就是他咎由自取。我倒希望这一次方舟能够严肃一点处理他，彻底为民除害。回来了。张妈，麻烦你去超市帮我买瓶鱼露。那我快去快回。老婆，老婆，这次你一定要救救我。怎么了 ？LA 出事了。现在只有你求求爸，让爸帮帮我。既然你不知情，配合他们调查清楚就好了，何苦为难我爸呢？他这个时候出面，怎么说都不合适。事情现在没你想的这么简单。董事会现在认定我收了 LIA 的好处，想把这盆脏水泼给我。你真的没有收 LIA 的好处吗？那辆突然冒出来的跑车，你敢说和 LIA 没有关系？我承认我跟他们吃了几顿饭，是收了他们一些拉拢关系的公关费，可是财务造假这件事情我根本不知道。他们给了你一辆跑车，他们心里没有鬼，为什么要花这么多钱来买你的良心啊？我不说，他们不说，是没有人知道的。我们现在不要在这件事情做争论。现在你不救我，我就要去坐牢。你不希望孩子出生以后就没有爸爸吧？你还知道你马上就要当爸爸了？你春风得意的时候，想过我和孩子吗？所以我现在想尽一切办法，尽力的去补救嘛。晚了。你真的要落井下石、见死不救吗？现在没有人能救得了你。你以为董事会不会怀疑我爸？他现在要是再插手这件事，连他都要被你拉下水。魏明，我真是不懂，我们皇家又不缺钱，你为什么还会这么鼠目寸光，做这种下三滥的勾当？你不懂，我告诉你。就是因为你们家仗势欺人，你们用那种可笑的优越感鄙视我。你爸妈我不用多说了吧，整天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，正眼看过我吗？他们觉得把你嫁给我是上天给我的恩赐。还有你，一天一个老公，你老公现在事关生死，你不还是照样见死不救吗？你们全家都在看我笑话，连一个保姆都在看我笑话，我是被你们逼的，我必须要证明我配得上你。
我受够了，我不想看你们家的白眼跟鄙视。所以你就用这种作死的方式来维护你扭曲的自尊心。魏明，你是自作自受，别赖在我们头上。行，那我们大家就撕破脸，让大家来看看，你们皇家的女婿马上就要坐牢了。你错了，你要真去坐牢，你跟皇家一毛钱关系都不会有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把我害成这样，想甩了我？你什么东西啊？你忘了，是你倒贴的我。我的家庭，我的婚姻都是你破坏的。是你逼的婚，没错，我自作自受，瞎了眼睛娶了你这个小三儿。你这个疯子，你这个疯子！